今天与你分享的文章是《老人与海》，所有的事与愿违其实都另有安排。一位年迈的老人，一条飘摇的小船，一条18英尺长的大鱼，一片无边无际的大海。70年前，海明威用简简单单的四个元素书写了一部震撼人心的作品《老人与海》。这本书讲述了老人圣地亚哥历经三天三夜的搏斗，捕捞一条大鱼，却在和鲨鱼群的对抗中最终一无所获的故事。人生在世，谁不是在大海中沉沉浮浮？当你经历的越多，就越会明白，劳而无获的圣地亚哥其实就是滚滚红尘中你我的一个缩影。这世上没有完美无缺的人生，所有的事与愿违背后都另有安排。老人圣地亚哥是墨西哥海湾的一名年迈的渔夫，他独自居住在狭窄破旧的小棚屋里，所有的财产仅仅是一条小船、一套渔具、一套桌子和一把椅子。岛上的渔民都称呼他为倒霉蛋，因为他已经连续84天没捕到一条鱼。但圣地亚哥对此毫不在意，他相信只要自己坚持出海，总有一天可以满载而归。于是在第85天太阳还未升起的时候，他就拎着自己所有的装备再次起航。这一次幸运之神终于眷顾了他，一条大马林鱼咬住了他的鱼饵，拉着他的绿色鱼竿往水里猛地一沉。他心中一喜，用力拉住鱼竿，可大鱼上钩后并没有立刻束手就擒，而是用力拽着小船往大海深处游去。鱼的力量太大了，船又太轻，圣地亚哥不得不弓紧身子猛拉吊绳来抵挡绳子向前的拉力。经过几个小时的对峙，圣地亚哥发现大鱼的力气渐渐耗竭，前行的速度下降了许多。趁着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，他奋力将鱼叉插进鱼身，大鱼被一击毙命。他心满意足地将鱼绑在了船的一侧，然后竖起桅杆准备扬帆回家。就在这时，意外猛然降临，大鱼的伤口释放出浓烈的血腥味，很快引来了鲨鱼群的围攻。尽管此时的圣地亚哥已经疲惫不堪，他还是打起了12分的精神去应对鲨鱼的挑衅。他奋力将刀刃插进鲨鱼的脊骨和脑袋中间，一只、两只、三只。历经三天三夜的战斗后，鲨鱼们或死或逃，圣地亚哥在筋疲力尽中获得了最终胜利。但他唯一的战利品那条大鱼也被鲨鱼群撕咬得只剩一副骨架，所有的努力就这样沦为了幻影。圣地亚哥捕鱼失败的经历像极了每个在生活苦海中奋力挣扎的我们，可能是为了一次千载难逢的晋升机会，可能是为了一场极其重要的考试，也可能是为了向心仪已久的人表白。我们提前做好了万全的准备，命运却出其不意，给了我们一个竹篮打水一场空的结局。我们拼尽全力地想要得到什么，上天却迅速剥夺了这份希冀，还顺带打了我们一个耳光。我们常常盼望一分耕耘能有一分收获，但生活就是这样残酷，它让你在一次次的失去中明白，从来就没有称心如意的人生，遗憾和痛苦在所难免。学会接受生活的不完美，是迈向成熟的必经之路。往日出海，圣地亚哥都会带上小男孩马诺林。马诺林是邻居家的孩子，五岁的时候他就跟着圣地亚哥出海捕鱼。圣地亚哥教他使用捕鱼工具和相关技巧，马诺林则如同小大人般勤快地帮忙弄鱼饵。在大海上，他们偶尔聊聊天，偶尔享受着寂静，什么也不说。回到岛上，马诺林经常会热心地为圣地亚哥解决温饱问题。他会在圣地亚哥睡着的时候为他盖上暖和的毛毯，他也会在圣地亚哥一无所获的日子为他提供黑豆米饭、油炸香蕉和炖菜。当所有渔民都在嘲笑圣地亚哥是个倒霉蛋的时候，只有马诺林坚信他一定是一个不同寻常的渔夫。他常常对圣地亚哥说，
好渔夫很多，还有很多了不起的，不过顶呱呱的只有你。但这次出海，马诺林的父母将他留在了身边，圣地亚哥只能孤身一人。黑暗中，当他正孤独地面对强劲的对手，被那条大马林鱼带着他急速行驶的时候，他开始思念马诺林。当他的左手因为攥紧钓钩而抽筋的时候，他想到马诺林总是在这种时候帮他按摩揉捏，于是他又难忍失落。三天三夜漂泊在茫茫的大海上，圣地亚哥说出来最多的一句话就是，要是那孩子在这儿就好了。在每一个受伤挨饿无人说话默默发呆的时候，他都在重复这句话。虽然大鱼最后在鲨鱼群的攻击下只剩下一副骨架，圣地亚哥也不曾垂头丧气，相反，他心头的一块大石仿佛悄然落下，因为他只想快点回到马诺林身边。马诺林的存在让他明白出海的意义不过是因为有人懂他。生命中有些人，有些事，有些感情，远远比一条大鱼要珍贵得多。不管命运怎样刁难，只要有人陪伴，再苦都有希望；有人守护，再难都能看见微光。人这一生就是不断失去、不断得到的过程。某些时候，我们也会因为梦想破灭而感到绝望。可是当你回首往事，就会发现遇见的人、经历的事都有它的意义。丢失了物质的富饶充裕，却收获了感情的美满丰盈；摒弃了当下的硕果累累，却得到了明日的繁花满树。生活总是让我们遍体鳞伤，但到后来，那些受过的伤一定会变成一种奖赏。人生中所有的失去，只是这个世界给你温柔补偿的序曲，所有的遗憾也都将是另一种美好的成全。当圣地亚哥的小船驶进小港，露台饭店的灯光全都熄灭了。黑暗的夜晚，所有的居民全都安然入睡，只有圣地亚哥独自在一小片卵石滩前，费尽力气将自己的小船拖上岸滩。他举起沉重的桅杆扛在肩上，顺着大路往家走去。三天的疲累让他举步维艰，一路上他走走停停休息了五次，才勉强走到自己的窝棚。这一次航行，他原本想能钓上一条大鱼，向周围人证明自己的实力，但不想造化弄人，所有的努力都随着鲨鱼群的到来付诸东流。尽管如此，他也没有抱怨一句。他看了看自己的小船，心想至少船还是好的，它是完美的，没有一点损伤，除了那个舵把，不过它是很容易更换的。于是他走进窝棚，躺在床上沉沉睡去。一觉醒来，他的精力恢复了不少。他看到马诺林端着咖啡坐在自己身边，立马热情十足地和对方商量了下一次的航行。我们得弄一只能扎死鱼的好长矛，经常放在船上。我再去弄把刀子来，把钢板也磨好，这大风要刮多少天。那条失去的大马林鱼被他抛之脑后，三天里受到的痛苦折磨也忘得一干二净。他心中所念所想都是下一次航行中该有的收获。虽然失去了一条鱼，但其实他也获得了难得的经验以及再次出发的勇气。丰子恺曾说，人间的事只要生机不灭，即使重遭天灾人祸，暂时被阻抑，终有抬头的日子。人生就像老人所在的那片海域，潮起又潮落，潮落又潮起。一路走来，虽然不乏痛苦与失落，但只要心怀希望，就一定能等到新的转机。不抱怨，不苛责，用微笑面对生活，一切将是最好的安排。有人说，人这一生要读三次《老人与海》。第一次是少年时情窦初开，为了情感撕心裂肺，痛苦难耐的时候；第二次是人到中年，为了事业拼尽全力却屡遭挫折的时候；第三次是垂垂老矣，历经了起起伏伏，却发现人生和期望截然不同的时候。这三个阶段读一读圣地亚哥的故事，你就会发现，所有的爱而不得，所有的劳而无获，所有的求而不满，其实都是人生常态。
活得通透的人并不是能够拥有顺风顺水的一生，而是在事与愿违之际也能笑着从容面对。要相信漫漫长途总有回转，余味苦涩终有回甘，一切的痛苦和失去都是为了来日的幸福和得到腾出位置。只要心怀希望，就一定能在下一次远航中如愿以偿。